再来关心台南的五月音乐季，五月六号、七号连续两天将在新化虎头皮风景区登场。今年预计有28组的音乐表演者以及在地的独立乐团接力演出。详细情形，我们连线给记者陈佩纯。好，主播，台南五月的音乐季呢迈向第22届，那今年也将选在五月六号到七号呢一连两天在新化的虎头皮风景区来登场。那市长黄伟哲以及活动创办人也一同在记者会邀请大家前来体验这场台南的年度音乐盛事。带听一段稍早市长访问。谢谢哦，感谢 EXO 他讲，我真的非常感动啊，我觉得音准小别少年家变到一个音准照片那老多了。那我想说，今年的 May Jam 我们希望能够让更多人参与，能够让更多人喜欢我们的独立乐团。好，那可以听到呢，市长除了感谢来自德国的活动创办人 Mr. XO， 也希望有更多人参与并喜欢独立乐团。那据了解呢，今年预计有28组的音乐表演者以及在地的独立乐团来接力演出。另外特地选在虎头皮风景区，也就是希望观光建设呢，像是蟋蟀馆改建以及新化神社修复等，能重新为当地打造观光新亮点。以上就来自台南消息，先进统战棚内。